Today's enlightening entertainment will be presented in Chinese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, Malaysian or Vietnamese, Chinese, English, French, German, Indonesian, Japanese, Korean, Malay, Persian, Portuguese, Russian, Thai, and Spanish.活力十足的观众，欢迎您收看无上师电视台今天的灵性综艺节目。身形瘦小，一头白发，精力却非常旺盛。许多人遇见福尔摩沙，台湾这位六十一岁的气功师同飞，都有这个印象。他也是我们世界会的会员。他能够用脖子弄弯硬的铁条，以木棒打他的背，棒子立刻断裂，他却毫发无伤。童飞出生在福尔摩沙台湾南部高雄乡下的一个村庄。从年轻时，童飞就十分喜爱青山与美丽的大自然。他就读台北的大学时，非常喜欢参加爬山的活动。他决定要借由练气功来锻炼身体，让身体健康，才能够去爬山。当初因为我喜欢爬山嘛，年轻的时候二三十岁有空天天去爬山，所以为了锻炼身体啊，为了让他身体更硬朗、更有体力，所以就去练了很多气功这样。虽然当时很年轻，童飞已经被诊断出患有痛风，这件事让他更坚定要学气功。刚开始是因为身体有痛风的疾病嘛。他就一直很苦恼，就说三十几岁的时候得到这种慢性病的话，啊，吃药要吃一辈子。那时候一直在想，想说我应该要想办法克服他，所以我就去找练了好几种气功。身为初学者，童飞拜访了许多武术与宗教团体，学习不同的气功与打坐方法。当然，刚开始的时候练了一些武当的吐纳气功啊。还有一些硬气功啊，还有一些昆仑现状的静坐气功，这样大概一共有25年。我们问他气功对治疗他的病痛功效如何，童飞与我们分享他的体验。比如说有一次我发作的时候呢，一直肿得哇，整个腿都肿起来了，但是打针吃药完全都没办法，还是一直疼痛。那时候我就运用我的意念嘛，我就说啊，让他运气运到我的那个脚，然后按摩，运气按摩，运气按摩，这样慢慢慢慢慢，半个小时之后他就变成凉了。我说奇怪，我们体内本来就有那种治愈的能力，只是我们可能忽略它，可能我们没有机会训练它而已。可能我们内在更强大的那种潜能力量，透过这个运气功的方式呢。我们可以让它显现出来，而同样的，你会达到所谓的养生健康的那种效果。童飞最惊人的气功功法之一是他已经练就金钟罩铁布衫的功力，这是武术者所谓的硬气功。在长时间的训练后，童飞慢慢发现气功惊人的力量。气功会在它的经络路线产生一股很强的气流，这可以形成一个无形的保护罩。练气功的人将气运到身体的某个部位，就能够保护那个部位不受硬物的伤害。现在童飞要示范气是如何运行的。比如说我要敲背的时候，还是要顶钢筋的时候，我把气运足，然后运到那一点的时候呢，整个气运足的时候，那个力量它可以显现刹那之间增强好几倍的力道出来，所以在敲打的时候就完全不会受伤，只是你那气变成一种按摩，中间是一种按摩作用。它拍打是拍打皮肤是没有错，但是因为你里面积聚了比较足够强大的力量，那个气的能量在那边，所以它等于保护你的内脏不会受伤。除了不断的逐步练习，气功修炼者的饮食也很重要。童飞解释吃纯素对他的身体和修行都非常有帮助。饮食这部分这是很重要的，因为一般人练气功到某种程度的时候呢，他整个开始那气比较强了，气比较强，
那本身的能量开始变成很快速、很微细的那种振动频率。那所以说你到那个时候，你自然而然你想吃素，为什么？因为那个肉类啊，振动频率它比较粗糙，你如果继续再吃肉的话，可能会一直干扰你，让你真的没办法继续再往上进步。肉类的振动频率，它就是一种负担，让你觉得哇，整个身体会受不了。要闻到那个味道的话，你本身就受不了那个磁场。然后平常的话，当然我们就吃比较清淡的全素的，因为你身体练到某种程度以后会很敏感嘛，所以稍微有一点点动物成分，有一点奶粉啊，或者是有一点那个蛋的话，你马上感觉那个气温和你真的是不合。现在让我们舒展筋骨，放松一下，稍后回来我们将继续介绍童飞的灵修历程。